该看鹿港天后宫第十九届新任管理委员会干事就职典礼，一号早起时，伫咧天后宫的正殿举行，由林间国宝徐志辉老师担任着干事人，赖清德总统嘛来委请着秘书长潘明安前来观礼。伫咧真济鹿港地区的林间国宝大师甲贵宾朋友的共同见证之下，主委张伟东嘛来带领着全体新任的委员干事，伫咧湄洲天上圣庙的驾前宣读誓词，当然是真简单隆重。鹿港天后宫新任管理委员会干事会就职典礼伫咧天后宫正殿举行参香祭拜，上香。祈求国运昌隆，国泰民安。再上香，祈求圣母庇佑。主任委员张伟东嘛来带领着新任的委员干事，伫咧湄洲天上圣庙的驾前，也去正手宣读誓词。今日特别在圣母驾前，今日特别在圣母驾前，宣誓就职，宣誓就职，死后。在主任管理委员任期内，在管理委员任期内，甘愿全力为圣母奉献。就职典礼，总统府秘书长潘明安、副秘书长何志伟嘛专工来到妈祖宫参拜，除了祈求风调雨顺，过来代替总统赖清德，献上一块泽北群里的贺匾给鹿港天后宫。代表总统府，也代表赖总统、萧副总统，来到鹿港天后宫正殿。那尤其鹿港天后宫香火鼎盛，数百年来都是我们台湾重要的这个宗教的圣地，那也是的妈祖的一个很重要的发源地之一。那同时也是台湾各大宗这个寺庙里面。唯一古色古香，而且是一个历史建筑。那同时特别代表赖总统来正殿以外，也期待在这个妈祖同时也来见证今天的主任委员各位委员监事等等的一个就职呢，同时也来祝福这些新的领导阶层呢，能够引领鹿港天后宫，让原来的公益。艺术文化宗教圣地能够更加的发扬光大。赖总统委请我们潘秘书长以及我们何副秘书长，还有各级长官，还有我们鹿港的人间国宝，大家来今天见证我们鹿港天后宫第十九届管理委员第十届监事的就职典礼。那在这里除了感谢跟感恩之外，那我们在今天就职也是我们责任的开始。我们在这四年，我们继续为天后宫的会务继续来打拼。尤其我们现在，我们的国立古迹正在计划当中修复。那我们未来我们会向我们中央来做陈情，希望中央可以来多多帮帮我们鹿港天后宫在修复方面的这大项工程，让我们这一百年来未经修复经过地震造成了某些损伤所以未来的四年我们除了会务推动公益慈善还有带动鹿港的观光。这届委员会主委张伟东倾尽努力，再一次以上官票当选主委，可见天后宫的信徒代表对庙方家委员会真支持加信任。未来四年，管委会也希望妈祖宫的修复工程会当顺利来进行，让妈祖的大爱精神会当久远的流传落去。大中华新闻林桂英鹿港采访报道。